10万以上了，是吧？都说要沾一下喜气，来分一点红包。哎，我也以为我发定了，我今天早上最高峰的时候，我红了4万5啊，我昨天亏了5万2，那今天就差不多把它给搞回来了，这多大的喜事啊！我想着怎么着也稳了吧，我那个时候整个账面2月份的盈亏已经快到12万7了，发个1000块而已嘛，洒洒水啦。哎，结果它跟昨天一样，它就没有了，没了。哦，从红了4万5到现在就剩下2万块钱，然后这个2月份的盈亏数已经降到10万以下了，这到底是什么意思啊？昨天都已经红到16个了，它就降到了8个，今天又给我降到10个以下。我今天上午真的是一动没动，虽然昨天是补仓了，但是我补的位置太高了，就有一只票昨天它跌了10个点，今天最高峰它也就红了4个点，我咋搞？我6个点补进去的，就离我补仓的位置还差得远啊！我没动它，现在已经回落到剩下1个多点了。这难道又像昨天一样，高点不跑，又得亏钱？难道我们也真的要去高抛低吸去跑？这个行情已经这么差了，我们再这么滑头啊，跑来跑去的，这不是雪上加霜吗？所以我们大家真的一定要坚持，就不动。我们的钱没有回来之前，就是不能动。哎呀，还剩下2万块钱，下午都不知道能不能保得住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让我发个红包嘛，真的烦死了。